经过整修，这座西班牙时期新建的历史建物龙木井已经焕然一新。为了改善和平岛阿拉堡湾路口意向，基隆市政府观光及城市行销处与都市发展处及文化局等单位携手合作，将龙木井广场及凉亭重新塑造成阿拉堡湾聚落的新亮点。第一个就是我们的龙木井，把这个顶盖恢复了这个原来的很朴素的样貌，然后让一个这个清洁好做好。那另外呢，在这个龙木井的井盖的部分呢，我们也做了一些设计，那把这个整个文化历史的故事把它雕刻在这个井盖上，所以这个地方也兼具了不仅仅是文化观光，那同时呢，更重要的是也让居民还是有取水的需求的时候可以使用。那第二个部分在旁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也用海浪的意象做了一个把原来地板破裂的地方呢，我们做了一些整理，然后让这个木地板可以做一些这个美化的这个部分。那最后一个就是在旁边有一个凉亭，那这个凉亭呢是我们跟居民讨论之后，他们希望在阿拉堡湾部落也用一些原住民的元素，所以呢这个地方他们希望有这个原住民过去在部落里面都有一个瞭望台，因为这里是一个入口，所以这个瞭望台我们是用了部落的图腾去拉线，然后把这个原来的很破旧的这个凉亭上面的这一些建物呢把它去除了，然后把这个瞭望台盖起来。透过大基隆历史场景 2.0 的串联我们委托了观光处来做一个美化，而且跟部落的厨房有一些连结。我想文化之所以要保存，其实是要让它生生不息那透过观光的手段来进行整体文化路径的一个改善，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棒的结合。我的名字叫感少。拉弓射箭，化身神射手的基隆市长林佑昌几乎百发百中，让一旁的原住民头目与居民都竖起拇指大赞。除了重塑路口意象，在这一条文化路径上，基隆市政府也将聚会所打造成未来部落再生的核心区域。游客不只可以在这里成为部落勇士，体验射箭，还可以品尝到和平岛特产石花冻及从海里的冰箱采摘的钟螺等新鲜食材所制成的道地原住民风味餐。这个是用那个香蕉的那个还没有长出来的时候那个包起来的这个片，对，这个是香蕉的。林佑昌强调，这不仅是单纯的文化修复和部落再生，透过市政府跨局处分阶段的合作，整合文化、历史、观光及地方创生，让阿拉堡湾聚落成为和平岛观光新据点，也为部落族人带来再生新经济及提升生活品质。未来像这样子的一个部落厨房，我们相信在阿拉堡湾这个地方以后不止一间，它可能会有两间、三间、四间、五间，可能会有更多族人部落的妈妈，她看到了，所以她也想。把这个家里面他的这个私人的料理私人的这个手艺来这个跟我们的文化观光的这些游客来做分享那这个就可以达成一个部落经济的一个循环。基隆市政府观光及城市行销处长曾志文表示，目前已经规划了5条深度体验游程，透过专业导览老师介绍及在地阿美族人的参与，让游客不管是到社寮东炮台还是和平岛阿拉堡湾，都能探索秘境，走进聚落，亲身感受历史文化的轨迹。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